Netflix 在全球已经有超过2亿的订阅用户，并且在亚太地区的订阅人数也有着飞速的增长。各位是不是超过2亿订阅者的其中之一呢？我们都知道 Netflix 上的影集内容都很精彩，大部分人更是冲着 Netflix 原创影集订阅的。不过大家知道最近 Netflix 的内容又增加了吗？而且是加料不加价哦，那就是新增了 Netflix Games。没错， Netflix 进军游戏界说了那么久，终于在本月2日推出5款 Netflix 手机游戏，全球会员都能畅玩，所有游戏都没有广告，没有额外费用，也没有 App 内购买。不过目前优先造福 Android 装置和用户， iOS 版本和用户想玩要再等等了。现在科技新报就要带大家来看看这5款游戏到底好不好玩。在那之前，先打开 Android 手机或平板上的 Netflix App， 看看底下有没有新增了游戏选项，像这样，我的就还没有。不过没关系，我们可以直接到 Google Play 搜寻 Netflix， 然后滑到底下，点击更多由 Netflix Inc. 提供的项目，就可以看到并下载 Netflix 所推出的5款游戏啦。两款怪奇物语游戏我们放到压轴最后才看，先来看看神社镜兰。第一次开启要先输入 Netflix 账号和密码。游戏分为瞄准模式和轰炸模式。神社镜兰看起来就是一款投篮游戏，不过它其实是需要用飞镖来将球推入篮筐中，应用各种物理特性和不同玩法来投篮。手机萤幕的边框就是可以用来反弹篮球的墙壁。在瞄准模式中，玩家要在飞镖用完之前用不同角度把球射入篮筐，成功的话就会重新补充14个飞镖，然后继续游戏，失败的话就会停止游戏，然后总结你投入了几次篮。轰炸模式难度就比较大了，虽然不用瞄准，可以直接点在篮球上，不过依据点击角度和位置的不同，篮球会往点击的反方向飞去，需要再多习惯一下。接下来是扶摇直上，这个游戏相对就好理解了，不过要上手还是需要一定的练习。一开始，玩家会有一个左右都非常平衡的平台，平台上的中间会放着一颗球，玩家触碰右边萤幕，就会把平台右侧提起来，触碰左边萤幕，就会把平台左侧提起来，然后因为地心引力的影响，平台倾斜太多的话球会往下掉，所以玩家就是要通过把平台左右的提起来，将球送入小黑洞。然后要注意的是，平台只能往上不能往下，一旦球跌落，或是平台提得太高，高过小黑洞，就只能重来了。游戏相对简单，不过会让人越玩越上瘾。接下来是卡牌大爆发。卡牌大爆发是解谜类卡牌游戏，玩家要从移动的输送带上取下各种牌，放入三排栏位之一，不过需要赶在卡牌被粉碎机粉碎之前，凑出能取胜的组合，通过前期的关卡后，之后还可以透过冻结、核爆、火箭等等强化技能开路，取得更高的分数。玩家可以选择游玩单人游戏，去克服充满挑战性的游戏情境，或是在各种活动里去挑战其他玩家，争夺排行榜上的名次。总之，这款游戏除了要靠自身的技巧，还需要一些运气。现在到了重头戏，两款怪奇物语系列的游戏啦，我们先从怪奇物语1984开始。怪奇物语1984一打开，呈现在眼前的是怀念的复古像素点阵游戏啊，只要你有玩过以前的马里欧和宝可梦，或是主打复古像素点阵的奇路旅人，都会喜欢。因为游戏设计是在手机和平板上游玩，所以操控方式非常直白，就是用手指点及你想走去的地方，点击游戏场景、道具和 NPC 来与之互动。游戏开始，玩家会扮演哈普警长去调查镇上小孩失踪的案子。期间满满的复古像素点阵游戏画风和音乐都让人着迷，加上对于后续剧情的期待，真的让人停不下来。虽然是粉丝向的游戏，但没看过怪奇物语的人也不会没办法融入哦。不要忘了在探索霍金斯、幽暗密林及周边地区时尽量破坏物品寻找和搜集道具，而随着解锁更多角色，后续也可运用角色的特殊能力破解谜题。
最后是怪奇物语3游戏，这款游戏画质比起1984好上了不少，采用属于比较后期的复古点阵游戏画质。作为怪奇物语第三季的官方周边游戏，影迷可以体验影集中熟悉的剧情，找出隐藏任务、角色互动和秘密。玩家可以选择单机或双人模式，随着游戏进展去扮演影集中的12名角色。玩法和1984也类似，要移动可以使用点击或拖动去走到想去的地方，也一样点击游戏场景、道具和 NPC 来与之互动。比起1984，我更偏好这款游戏的画风和音乐呢。好，看完了五款游戏，大家对哪款游戏有兴趣呢？虽然推出的都是小品游戏或复古像素点阵游戏，不过看到开放给全球 Netflix 用户免费玩，就可以理解 Netflix 或许是为了让大家都玩得到，才不开发很吃手机和平板效能的游戏，毕竟不是每个人的手机和平板规格都很高呢。不玩白不玩，反正只要有订阅 Netflix 就可以玩，不妨下载几款有兴趣的游戏来试玩吧。想获取更多游戏资讯，请继续关注科技星报 Tech News。